在这个世界中，禁止交朋友的规则已经成为了生活的常态。人们独自生活，不再有友情的概念。每个人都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，与他人保持距离。这里是哪里呀？你 OK 吗？他们是谁？为什么我会在这里？所以你们也是收到信息才来这里的？是不是很好奇你脑海的记忆是什么？到底你们是不是朋友？想不想知道真相？所以，到底是谁发的信息啊？这里有一个键盘，让我试试看 hack 进这个 system。你的意思是，只要 hack 进这个 system， 我们就会找到真相？应该是可以的。应该？你是不是真的会的？误会不要乱来。喂，你可以不要吵嘛，先给他试试看。试一次。禁止交朋友方程式，防火墙启动，你有24个小时，通过3个任务取得密码破解该道方程式。一旦开始任务，无法中途退出。若任务失败，这个世界的人类将永远被禁止交朋友。所有人类的记忆将会被重置。抽屉里有一部手机，你们可以选择 yes or no。任务，这是什么情况？怎么回事啊？意思是说，我们现在的记忆是有缺陷的，这摆明是有人设下的圈套吧。 Yes or no？好，我们都好像不知道对方的名字，不如先来自我介绍。我叫 Sunday， 很高兴认识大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碧莹啊 ，Sherwin， 你们可以叫我女神，也只能叫我女神啦。
女神，我看是女神经吧。拜拜拜。我呢叫做 Extreme， 我最喜欢 Extreme 的东西。我叫 Madeline。Hello， 你们可以叫我银叔。我叫小拍，我可以不要玩吗？你可以不要那么胆小嘛，都几岁的人了哦。我只是问问而已嘛。我发现你们针对我嘞。我只是直话直说罢了 ，OK？ 我叫 Map。地图？是 MAPP。我喜欢看 Map， 同时也喜欢 App。哎，不过我要解释啊，刚刚我没有来乱的，我只是没有想到那个 system 竟然这么奇怪。对不起。哎呀，没关系啦，都过去了。好了，都介绍完了，所以是要继续吗？继续，肯定要继续。我们这么多人，不用怕输的啦。啊，好。那么冒险，别把我们拖下水哦。我看你们是疯了吧？我觉得七个人都收到信息，要我们聚在一起，背后肯定有他的原因。除非你们有信心可以完成任务，不然我是不会答应的。Sorry 啊。其实我也是很怕，所以加一。哎呀，反正都来了，玩一下喽喂，肯定 sure win 的，因为有必赢在。喂，为什么你乱按？看不到那个时间在倒数了吗？任务一：虚拟世界。根据指示闯关，如果任务成功，将会获得密码；如果任务失败，倒计时将加快2小时。虚拟世界，哇，是你啊嘞！我想买很久了，但是买不起。好了，我们不要说那么多，就来看看他搞什么鬼。OK。这是哪里啊？我知道，这个游戏我玩过，我们只需要选择一样的选项就可以通关了。那么多照片，哪一张是真的，还是全都是假的？到底应该要选哪一张呢？照片里面有我们七个人，但是为什么我一点印象都没有的？我们这样子就赢了，通关了，简单吧？都讲 show in 呢。不过，为什么里面有我们的合照？傻的吗你？以前有 Photoshop， 现在有 AI， 有什么好惊讶的哦？任务一成功。唉，大考到了，我很紧张哎。不用怕啦，先去我的，很多人排队嘞。哦，脸部 update 的咯，现在用麦当劳 app 手机点餐就可以啦。而且服务员还送到你桌子嘛，对不对？早就用过了咯。啊，哎呀。哦，好 ，thank you。来来来，拜拜拜拜。哇，哇，聪明啊！果然是不用去温习就可以考试的高材生啊。Win 不用排队，真的帅！这次考试很重要啊，决定我们的命运，大家加油！其实你们都有信心可以通过考试啊？这种问题都是没有准备的人才会问的嘞。其实我这几天一直都在打游戏，也没有准备到考试，怎么办啊？那不如我们一起作弊。在这个世界，每一位学生都一定要经历一次命运的大考，如果通过才能离开这个城市，否则将一辈子困在这里，而且机会只有一次。
怎么突然这样安静？不像你嘞。这才女神嘛，每次安静的话就不尊贵了咯。怎么看我安静就爱上我了啊？ Fine. There's. 发现者？会不会是指我们之间有潜力？发现者就没有，女神就有。任务二，现实世界，根据指示闯关，每个人要在5分钟内找到自己名字的气球，并放进箱子内。如果任务成功，将会获得密码；如果任务失败，倒计时将加快2个小时。我找到我的了，我也找到我的。任务二，失败。那么多气球，怎么可能在5分钟里面找得完呢？是真的有一点难了，不如放弃哦。不能，我觉得可以再试多一轮，反正还有机会。我知道了。其实我们可以不用那么自私的，只是找自己的气球啊。我们应该要合作。找对方的名字，然后交给对方，这样不是就更容易找到自己的名字了吗？那我们再试多一次吧。我找到 B 的了。任务二，失败。是否要重试 ？Yes or no？我有一个办法，弄破没有名字的气球，气球变少了，那找到的概率就变大了。找到了，是场内的气球。任务二，成功。原来破掉的气球也能过关。讲，为什么你要这样做？真的没有想到，为什么你要弄破我气球？我是不小心的，我没有看到气球上面写着你的名字，不是故意的。你骗人！难怪一开始就叫我们放弃任务，就是不想让我们过关。以前你作弊也是这样。不是吧？那边直接走，我就没有抄了，我没有抄了，这，真的。我们发现有同学在考试作弊，我希望作弊的同学自己承认，不然全班一律不通过考试。老师，是我，对不起。你很诚实，但是你的考试
不能通过。现在跟我来办公室一趟。原来这些回忆都是真的，我们以前。这一次的密码是跟数字有关，难道是跟任务一的密码有关？感觉没有玩到最后都不知道这些密码到底有什么意思，用来干嘛？任务三，内心世界，每个人需要写下不想要成为朋友的人的名字。如果出现两个或更多相同的名字，任务将会失败。这个任务根本就是要分号，到底是谁设计的？麦子琳 Nat 小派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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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派。任务三，失败。是否要重试 ？Yes or no？为什么是我？我做错了什么啦？这个游戏本来就要选出一个人啊！你每次都胆小不要玩，那我们怎么通关？根本就是你自找，活该！什么活该？啊！我想到了，其实只要我们把自己的名字写在这张纸上面，不就可以了吗？好，那我们就写上自己的名字。现在开始，好吗？小派。任务三，成功。我们终于通关了，小 winner！ 我说了，这个方法是有用的。所以也会想起彼此啊，对不对？我们为什么要搞成这样？大家不要那么严肃，我先去点餐。没有，刚好有很多超级优惠，不要浪费了。而且我麦当劳 apps 的 point 啊，可以换取很多好康的，比如麦当劳的炸鸡、薯条、三杯控等等，重点是全部免费的。我们大家一起吃，然后慢慢聊。哼，还有什么好聊的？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我也没有想过后果是这样，我也不想的。我们当你是朋友，是好朋友哎。结果你居然这样！你们不要以为你们不说，
就没有人知道你们都有作弊。我都看到了。我什么也没有做啊，我跟着办啊，不要怪我啊，索林。Extreme， 你讲话那么大声，最后还不是让 Mac 来背锅？你跟我们有什么不一样？对呀、啊，那你就没有错了吗？讲作弊的也是你，不承认的也是你，你讲完啦？我一个人去承担，真的没有什么的。大家未来好好的，就没有事情了。你们，你们两个，不要这样子是吧？那算了。好，我走。等我一下。Extreme， 这是你自己造成的后果。那你能不能吃饭？这餐算我请，我先走。朋友肚子痛啊，先回学校，学校见了。所谓的逞强，顽强的抵抗，影子被现实拉长。无所谓疯狂成长，痛苦挣扎，放开一些希望。勾炫迷你剧集，如果没有朋友 ，Friend or End， Friend or End。所以我们现在有的线索是怎样？难道要输入密码？线索一跟二我可以理解，可是照片是什么意思呢？我也这么认为。为什么要有我们的合照？但是我又好像有拍过这组照片。我看这真的是最后的了。如果我们这一次失败，系统将会永远无法被修复，到时候我们也将会永远失去交朋友的权利。不如我们试试看把所有的线索串在一起。 OK， 等一下看看 Finders 1625347还有合照。Finders 的意思是不是要我们在合照还有数字里面找线索？我有一个大胆的猜想，我们第一个获得的线索是七个英文字母，第二个线索是七个数字，第三张合照里面有七个人，而在现场的也有七位，有没有可能密码就是七个七？哇 bro， 你很厉害嘞。我认同，要不要试试看？ OK， 我来试试看。错的嘞、啊、我们只剩下两次机会而已。没关系，我们再努力想想。如果把 Finders 当作各自的英文字母，而不是看里面的意思呢？我好像知道答案了。如果这个 Finders 每个英文字母相对应一个数字，再组合第二条线索1625347，我们将会得到 F R I E N D S Friends。 对，再加上第三组的这个线索，照片里的我们都好像是朋友，难道最终的密码就是 Friends？ 不管了，先试试。碧莹，为什么你每次在最紧张的时刻都会乱来的？哎呀，反正到最后你也是会按的啦，我帮你省时间而已嘛。好了，不要吵了，我们只剩下最后一次机会。哎，时间不多了，我们还有最后的十秒而已。
真的 show me now, me now, 很彻底耶。所以 你知道电脑的密码？是不是从头到尾只有你记得所有的事情了，然后我们什么都不记得？然后这一场游戏你就把我们当小丑？大家先冷静一下吧，或许还有什么补充呢？所以这一切都是你精心策划的。对不起大家，我相信你们已经记得当年所发生的事情吧。当年我以为我帮大家承担所有的事情，之后我们还可以一起玩一起疯，可是没有想到因为那一次背叛的事件，我们的友谊回不去。为了让大家不再遭遇友谊的背叛，不再因为我们彼此之间的背叛而难过，我选择了进入这个世界的系统，设定了禁止交朋友的规则，同时之间也把大家的记忆封锁，因为只有这样大家才不会再难过。那你为什么要费尽心思召集我们大家？你大可让这世界继续没有朋友啊，这不是正合你意吗？此后大家的确是真的独来独往，完全没有再因为友谊而感受到背叛，但是只有我记得所有的事情。你们觉得我好过吗？我知道我这样子做事很自私，就是因为我，所以大家再也交不到朋友，所以我后悔了。我唯有召集回大家才能解除这个系统，所以我需要你们的帮忙。你们愿意帮我吗？我等这一刻等了很久，我不想再一个人了。对不起，是我们错怪你啊，你一直为我们承担太多太多痛苦了。对不起，我其实也很想念大家的。其实应该讲对不起的是我。你还没有吃午餐吗？是不是？那要吃午餐的，吃啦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会这样？你又不是想要这样回的，至少有我在嘛，是不是？真的没有想过会这样子。曾经一群很要好的朋友。哇哦，哎，他好聪明啊！现在背叛了。OK， 你要想想，这个世界上还是有很多人，还是可以有很多朋友的，好不好？我是不会再相信友谊了。如果没有朋友，就不会有背叛。Matt， 你不是技术天才，你可不可以帮我忘记这一段友谊，让我重新来过？不然你让这个世界就不能交朋友。只要这个世界没有朋友，我就不会难过。Matt。就这样锁定，你帮我。
帮我忘掉这段友谊，可以吗？你帮帮我好不好？我不想让他这样难过。如果没有朋友，就不会有背叛。你帮帮我好不好？我不想让他这样难过。来，让你独自承担那么多，不管是当年的作弊，还是更改这个世界的规则，你都是因为我。算了啦，都过去了。谢谢你一直在保护我们。可是 Extrema， 我觉得我要跟你说一声对不起，因为当初如果不是我冲动走掉的话，我们可能也不会搞成这样。没事啦，等我们出去了再大吃一顿。哇，很感动嘞，可以拍一部电影了。很夸张哦。什么演一下不可以了？好了，我们和好不是可以咯。不过我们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还没有解决。其实仔细想想，这样的规则或许也不完全是错的。可是如果因为我们整个世界不能再交朋友，我觉得太过自私。但友情也不一定受益呢。友谊得来不易，我不想就这样结束。可是为了避免悲剧再次发生，我们是不是应该让这个规则继续坚持下去啊？怕什么悲剧啊，我们不是刚刚才度过了最艰难的一关吗？而且刚刚大家都哭得稀里哗啦的，就表示说我们都非常的在意这段友情，为什么要因为之前闹僵而导致自己不敢再面对友谊呢？那想清楚哦，如果我们决定继续这个规则的话，我们接下来就不可能再是朋友了。我明白为什么你们那么担心的，因为毕竟开始了一段友谊就有可能受伤，毕竟凡事都有双面嘛吼。OK， 不如这样子，投票吧。赞成解除规则的举手。我不赞同。对不起大家，我觉得现在这样子挺好的，我也不想再次经历吵架了，我也不想要再经历那种失去友谊的痛苦回忆了。 OK， 不如这样子想啊，或许这一次的失去就是在告诉我们，朋友不是理所当然的，经得起考验的友谊才是真正的友谊，不是吗？而且我们很幸运呢，我们比别人多了第二次重新交朋友的这个机会，所以尽管我们有可能还是会再次失去这份友谊，但是我们应该好好把握当下。如果没有朋友，我们，我觉得不会是我们。Yeah.
Hello， 为什么你要不去点餐？我在看过去迷你剧集啊，如果没有朋友，很紧张啊。你先去排队啦。哎呦，我现在不需要排队了，只需要坐在自己的座位上，用麦当劳 app 来点餐，然后呢，等待服务员送上桌就可以了。哇，那么方便啊！你快点点，我先看戏。喂，我跟你讲，你看这个勾选迷你剧集 Friend or M。哇，看完过后我突然间觉得朋友很重要哎。所以你是不是要请我吃麦当劳，感谢一下我这个好朋友了？答案不是，我要请都请他啦。而且你看哦，现在麦当劳 App 用手机就可以点餐，我还可以送到他桌上，多方便。Hello， 我就在你对面了，你不请我，你请他？啊哈，去。为什么你看戏也叫东西吃？我在看勾选迷你剧集，如果没有朋友，就在想着怎么吃到比较省。哎呀，不用那么烦啦！打开你的麦当劳 App， 里面有超多优惠的。来，你看，便宜到你不敢想象啊！只需要一令吉奈就可以买到第二包麦当劳薯条了。是哎，那么值得，一边看戏一边吃麦当劳才爽。我马上 order。朋友啊，勾选的这部迷你剧集《Friend or M》。真的让我感触很多、哦、你突然那么 emo， 是不是假假要我哄你开心？嗯，你有办法？当然，这些全部都是免费的。真的？对呀，我是用麦当劳 app 里的积分呢换回来的、嗯、有了麦当劳 app 啊，真的 shopping。勾选迷你剧集，如果没有朋友 ，Friend or N？ Friend or N？